如果能回到填志愿的那天，你会对电脑荧幕前的自己说些什么呢？欢迎来到深夜左心室，我是赛诺。我是乡人。今天我们来聊聊大学这座森林。首先呢，当然要先知道你是怎么进来这里的嘛。那么阿仁啊，你当初是怎么拿到这张门啊哈，票的当初这个说来话长，但是呢，直接的答案是我是透过分科测验进到这所学啊？校。对。分科哦，那你为什么嗯会选择要分科啊？嗯，这个要回到我考试的结果来讲，当初学测考的不尽理想，但不差。好，然后我的在校成绩算是学校的前9%，所以我强，具有繁星资格。好，所嗯以呢，我最一开始的时候，我有尝试去填繁星的志愿。好，嗯那我填的志愿其实不算离谱，比如说我不是9%填台大，这样我是哈我9%我是填中字辈，就是还有一点那个机会可以上。好，然嗯后结果最后好我没有上，没有上意味着我要么就是这个叫备审嘛，面试，要么就是最后一步分科嘛。好，嗯然后我的学习历程档案那些也都该做有做好。那直到就大概是去年的这个时候，清明年假的时候，我可以利用长假这段时间，我要好好的来做面试的东西，哦还是我要完全放弃这一块，然后就此开始认真的打拼分科测验。那时候我就在琢磨这件事情。那是请说，什么样请问。的契机让你就是做完这个决定的啊？好，那时候年假的时候，我在学校的办公室里面打开电脑，盯着我的备审资料。那时候做着做着，越来越觉得不是那么想做这个东西。那为什么呢？因为这关系到我的第一阶段这个通过的学校，我当时嗯，填的6所，但对我来讲只上了3所，我而就会觉得说，这个3所里面只有一所是如果我国立大学。我把时间哦好，花在做备审、做面试，然后上了那所国立学校，还是我该去拼一把，拼一把，搞不好就有更好的结果这样子。好，然啊，后加上那时候我的班导，高中的班导有给我一些数据上面的分析，他就拿应该是前一届的考试成绩的状况，然后跟各个学校录取的那个门槛的状况来跟我做分析。那时候我得到的结果大概就是说，如果我用分科测验来入学的话，我不但可以上那一个学校，就是那个国立学校，我还可以是用非常轻松的方式上那个学校。对我哦，来说，我只是多了几个月的时间要做准备，所以后来我就好，那我还是去拼拼看分科测验。对。所以你分科来讲，你就是已经有保底，可以上你原本志愿选填的时候选的那一间学校了，但你现在又多了一个其他的机会，你可以去其他的地方看一下，就不被限缩于那3间学校，所以这就是你选择的原因是吗？对，大概是可以这样解释。哦，因为如果我是只做面试的话，我就是那3间，就再怎么嗯样就是都3间都上嘛，那我还是要得挑一间嘛，对嗯，啊，再怎么样就是这样。那如果我分科的话，那我不只是可以上那一间学校，那我还可以上，就是我有更多的选择就对了。而且加对上那时候我还啊对啊，不太知道我到底想要念什么系，虽然说我啊，后来进来，我也是不知道我要念什么系，但至少就那一个时空来讲，我还不知道我到底要念文的啊、法的啊，还是商的之类的。来，对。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你现在已经进到了这个学校了，但你现在你在说，你不知道，你不知道为什么你会选这个系，就是了啊，不是，我是说，在我当初高三要做备审的时候，我当时不是啊，上3所学校的各一个系嘛。那嗯，对那时候我来讲，我就会觉得说，那其实我也不必然一定要，就先撇除学校的问题，就我不必然一定要上那3个系啊，我对啊对啊，有更多选择，对啊，因为我不知道我要确实。念什么嘛。所以后来就好，那我就去考分科。对啊，那是就说你3个系是有关联的吗？还是就是看到就填？
我当然有稍微看一下，我总不可能我社会组然后去挑个什么物理系吧，我当然不会这样子做啊，就是大概有些人会有一些看了一下。兴趣嘛，像是他可能就是对一些机械相关的东西有兴趣，他可能全部就会是填机械啊、工程啊那一类的系。但有些然后人可能就是像是我本身就是有兴趣，但我的分数没有到那里，所以我就只能填一些跟我分数有到，然后我看起来又还蛮好，顺眼的科系，像我目前现在所在的科系就是这样子。我当初就是觉得，这个东西我好像没有很排斥，我分数刚好有到，那个校名赞的，我还蛮喜欢的，好，就你了，上看看，然后所以很好，明显的，我当初其实填志愿是选校那一派的。那你呢？你是好，选校派的，还是选系派的？我也是偏选学校这一啊，派。对，因为就像我为讲，我没有一定要念什么系嘛。假如说我今天好，我要说我要念外文系，那我可以念每个学校都有外文系嘛。那确实确实，我可以念外文系，我可以念这叫什么经济系，我可以念，假如说什么社会学之类的。好，那我的每一所这么多大学，每一所大学基本上都会有我讲的这些东西，确实，大部分就是我讲的这些系，大部分学校都会有。那嗯假如说我今天没有固定要什么系的话，我就可以比如说台大外文，然后清大经济之类的，确就是实确实，我都可以把顶大全部罗列在上面，然后把我所有有可能会念的系把它全部放在上面嘛，就不会说我要念外文我就只有当顶大只有4个志愿可以填。那我觉得选系的人是真的是对自己的未来感觉是有一个很清晰的想象的。就是如果是我的话，我会觉得我是锁定了这个系，我在高中就要锁定这个系，我觉得是一个很困难的事情。毕竟你高中你学的东西都对，是一些理论嘛，然后上了大学其实很嗯，多都是实作类型的，你要实际去用它，就连知识你也要尝试把那些知识去做一个使用。我觉得这在高中是很困难对啊，的事情。没错，像之就前我大一的时候有去上一个通识课，然后嗯这个通识课的类型是要上机的，所谓上机就是要用电脑去做东西出来。要有实那作，这个东西，对，那这东西显然我高中的我不会有这种经验嘛，比较少嘛，真对啊，那大的学我才选一个通识我就遇到了，对啊，所以真的，这真的你甚至就是嗯，不是一门你系上的课，你只要选了一堂是通识课，全校一起抢的通识课，你就有可能遇到你高中完全遇不到的事情。对，真的，大学真的不这是你想象的那样，真的，真的哎那接下啊，来是一个很残忍的对，问题啊！你现在目前的学习是你当初心中或者是你所填写的你的第一志愿吗？对啊，对啊，我需要你解释一下这个问题，你要就是我有点不太知道你在问什么，对，你现在请说，是一个大学生，你是一个大学嗯生，那么你嗯。现在所在的这个学系，是你当初高三的时候，在你心中你的第一志愿，你第一个想上的学校的学系吗？还是或者是说是你嗯，当初志愿选填的时候，你填在第一顺位的那个学系？好，我先讲志愿选填好了。分科测验有好的，100个志愿，有那么多，那当时我这样填，对对，这个你应该想象不到，因为你没有我真的不知道碰到那一块。哇，原来那么好，多，好，来跟大家科普一下，就是嘿，分科测验，我们就论分科测验就好，我们不管指定科目考试，那个是之前的东西。好，分科测验这个项目，它里面的这个运作的系统，就是让你考完试拿到成绩之后，有100个志愿可以选填，然后依照你的志愿来做分发，这样。对，啊这就是分割实验的这个成绩的运作的逻辑，就是你怎么上学校，就是这个逻辑。对，那好，一百个志那愿对我来说，我可能会是填了十几个之后，后面90个可能就会是那种射飞镖的感觉。你是怎么填的啊？我当时呢，因为就像我讲嘛，我说我没有一定要上哪一个系嘛，因为我都可以嗯嘛。我应该说我不知道我要念什么，所以当时我就因为我是会组，所以我理应会把文法商这3类放上去嘛，嗯对吧？这合理嘛？然后当时我的做法是，我把北部的学校先填。比如说台啊大、台师，好，反正顶大的这一些我就先填，啊好，然后我没有特别去 run 一个什么顺序，
就比如说我没有特别，我没有一定要文法商、文法商、文法商这样子接下去。嗯，对，我觉得有个规则，可是又没有那么明确说，就是123这样轮转。对，那总之呢，我目前在的这个系，就是我分发到的这个系，是我当时的第30志愿。那么后面啊？对啊，我对啊，对分没有听错，没有科，听错，我对分科没有很了解。三十志愿。到了30才上是一件好事吗？是一件常见的嗯，事吗？如果你的成绩是大概，这可以讲 PR 75嘛，就假如说哦，满积分60几分，嗯，然后我大概是50左右，50、49、50几这样，哦，然后再加上我之前的，诶，英文换算几分，英文那时候换算几分应该是46，国文好像是44的样子。对，那如果以这样子的程度下去填一些顶大的系的话，你就蛮有机会会没有上，应该可以这样说嘛，对吧？因啊，为去搞分科的总是有一些很强的嘛。对，确实啊，我觉得可以把考分科的人分成3类人，第一类人是他打从一开始就是考学测，可能之前他的目标就是他不做学习历程，他就是要拼到最后一个。好，那就是完全以考试取向来选大学。好，这是第一种。那第二种的话是，他可能学测考爆了，就像我就是有点像这样，学测考的没那么好，然后想要用分科来扳回一城，赌赌看，不要将就那些他做备审的学校。好，这是第二种。那第三种呢，就是他可能没什么目标，比如说他就都随便，然后结果他背那个叫什么，他的备审都没有上，或者比如说他如果是繁星，结果繁星上了他不想要，那他也只能分科，就大概会有这几类人。对，啊，那你说了解了解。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强的人一定是不会少的。嗯，其实这么说来，我没有办法算是那3类人的任何一个，毕竟我不是分科的人嘛。我个人是就是个人申请。我应该有跟你讲过这件事对情啦。有一个很关键的原因让我决定我最后是要个申，没有要去走分科。毕竟我自己学测也不是考得很好，但以我现在填的志愿来讲，虽然没有到很理想，但就是我可以接受的程度。，OK，但接下来请继续说下去。之前跟你一阶聊大概也忘光了，啊，请继续说。确实没关系，我嗯，可以重讲给你听。学测的分数考完之后，你会先有一阶的筛选嘛，就是完全拿你学测的分数去做筛选，决定你的分数能不是能进我们这间学校的2阶面试，不管是书审还是面试，甚至是有一些其他的学校还要笔试之类的。啊，当然我自己理想的那几个科系，就是本身就只有书审跟面试，但其中一个，OK，科系嗯，它的要求比较艰深一点。它虽然是面试，但它同时它要用英文来面试。我 OK，个人是嗯，在一个可以说是这个区域里面屈指一数、数一数二的高中了，但我还是能说，我觉得在大学之前，只要你不是在双语相关的学校，你的口说能力是真的很难被训练到的。所以虽然我是用英文，算是非常非常高的分数，也没有到非常非常高，可能非常高的分数进入了那个学谦系，但虚了，谦虚了，赛诺，没有，谦虚了。哎呀，有一点点而已啦，是你唔敢骗嗯呐。反正啊，就是算是高分，不是低分飞过，算是高分过关的，过了一阶。接下来我要面对的就是英嗯，文的面试嘛。我在那个阶段超级绕赛，我那个时候讲出来的英文完全没有逻辑，对方可能听不懂你在好吧，讲什么，你也不知道你在跟对方讲什么，完全没有就这个逻辑的。叫面对牛试弹琴当天就慌了，这样，对吧？也不能说慌了，因为我本身口说就没有很强，但我是在这之前我列了蛮多可能会遇到的问题，还有我应该怎么回答。我没有想到嗯哼，他问的问嗯，题会那么的
那么的基础，他甚至没有问我为什么想要来这个科系，或是跟这个科系相关的工作你有没有兴趣之类的。他问的问题是说，你可不可以跟我介绍一本你曾经看过的书或是一个电影呢？我那时候就，你不问一下为什么我想要来这个学系吗？我就yeah, my favorite movie is Venom. Venom, yeah, it's very funny, yeah. 然后他就这样想了，没有，他就问我说 ，Why？ 你为什么会觉得这部电影你觉得很棒呢？我就说 Because yeah, it's funny, and you can see the main character and 对我那时候真的就是打一下这样子，我就一直 and 我很像一个可能做错事情的小孩，要跟自己的长辈解释的时候，然后自己的长辈又聪明的要死，你自己语无伦次那种感觉。然后他们，重点是他们很友善，他们一直对我笑，笑得我有点感觉，我对不起你们的那种感觉。不好意思，我可能要凑你一下，但是会不会其实他们觉得你是那种 disabled？ 我没有，会不会？因为你这样子讲话一直卡住嘛，然后他们看待你就是没关系，你慢慢讲。我跟你讲，那次面试我讲的最顺的一句话就是 Sorry, I'm a little bit nervous。我那时候讲的最顺的一句话就是这个。他们有给什么回应吗？比如说that's okay， 什么有他们就 keep going 之类的吗？没有，然后就哈哈哈 ，Goodbye, see ya， 没有上。那个真的那个笑声就有如你上了山，在面对最终 BOSS 的时候，他们把你打翻在地，然后看着你，那个是一个你没救了的那种笑容。那个不是感到欣慰，也不是感到有点可惜，那个就是你没救了。就是再联络他的笑容。下次再联络就是分数送来的那个时候了。哇，我本来是高分飞过这个学期的一阶，对不对？我的2阶，哇，那是倒数啊，那是倒数的备选啊。整个面试的大概是30-40个人吧，我就是那个4开头的人。哇，那时候就有一种 speak English too poor。真的，我的真的是 Monkey English 耶。那时候我本来是打算要去远方去找一个我就是很少，也不是能说很少，很亲，但是1年只能接触个1-2次的亲戚，因为真的是太远了，所以我们只能1年大概看个1-2次这样子。然后那一次是我们少数是由我这一方要去他们那边。就是已经决定好了，票已经买好了，但是那时候分数一下来，哇，我只去了面试2间，2间都没有上，2间都是备选。只能说，一间就是我纯粹是我自己在搞，另外一间我是真的不知道为什么我是备选，可能是真的有点热门吧。反正就是2间备选，然后那时候我的母亲大人，我的家母就十分坚定的告诉我，不行，我们不去了，你给我去分科。但那时候我十分的抗拒，因为分科这种东西，它跟学测不一样，不只是机制不一样，它连范围都不一样。学测考的东西，那个是不一样。那就自然科的东西就只有大一的东西嘛。但是分科就是一次快到大2的，不是高一到高3都会考到。然后高一的内容就是以课名来讲，它叫做必修物理、必修化学那种，它就是十分基础。然后只讲大观念，然后不会去讨论细项，像是生物，它可能会告诉你呼吸作用是什么，但它不会告诉你柠檬酸循环那种东西，它实际上到底是在干嘛，它不会告诉你它里面的东西，对，它只会告诉你有这个东西在。但到了高2、高3，你就会学一大堆东西，你要学它的原理，你要学它是怎么运作的，然后你要去做题目，所以分科跟学测的难度是完全不一样的。应该说深度，题目的难度可能会差不多，但是深度是完全不一样。所以我那时候知道，白痴我学测就已经爆炸了，我要去分科，不要开玩笑了。我甚至是在拿到成绩的那一刹那说你要去分科，那时候我只剩大概6-7个月去准备2年份的东西，更不用说。天哪！别闹！真的别闹了！我就很坚定的说，继续说。我如果学测
到时候备选是没有上的，我就要直接重考了。当然，因为我家人们比较就是观念老旧了一点，所以他们会觉得说啊，白痴哦，你这样就浪费一年哎，你不如去拼拼看吧。但我就很清楚知道，第一，我选那些学系，那个校名加那个学系来讲，你备取也能上其实。第二啊，我真的很没有办法在6、7个月读完那些东西，所以就是我心里就是表面上配合啦，心里就是白痴哦，反正我就会上，我就干嘛这样。然后最后理所当然的也没有到理所当然，就是也可以说出乎意料有上，就是那一天英文面试的倒数就是有上。其实有上很陡很陡，什么意思？有上啊，可是你不是备取吗？我备取啊，可是就是背到上啦。这就是大概我们入学的故事，是吧？啊，真是各自都有各自的这个叫什么精彩的故事，我们只差没有繁星可以拿出来讲了。那接下来就真的来讲讲入学后，哎，请说，请说。接下来就来讲讲我们入学后是什么样的生活啦。